峡新干线，两岸看世界。这里是由盼盼食品独家剧名播出的东南卫视海峡新干线，我是艾科竹。节目开始，我们首先来关注台湾方面的消息。今天下午两点，朱立伦出席台湾经济发展论坛，与台湾七大工商团体座谈。朱立伦表示，无论两岸关系还是经济发展，如果他当选，都能够给岛内工商业界最需要的确定感。此前朱立伦在辩论会上也提出，若是当选，四年内将会将岛内的基本工资调高至30,000新台币。那现场的企业主又是如何看待的呢？我们马上进入现在台湾环节，来看东南卫视驻台记者张雷从现场发回的观察报道。两岸和平就是一个确定感，稳健供电供水也是一个确定感，所以我知道今天企业界最关心的就是一个确定感，朱立伦可以给大家确定感。什么叫维持现状？停滞不前不叫维持现状，维持现状是应该是一个动态的。如果两岸只是维持在现在，三年五年之后我们就没有办法跟人家竞争。那两岸是一定要合作，和平以外一定要合作。昨天朱立伦表示会坚持延续马英九任内的两岸关系政策，今天在接受媒体访问时，他对蔡英文的两岸政策也再次提出了批评。我想蔡主席自己先面对九二共识，先面对的台独党纲比较重要了。1月16号投票以后啊，谁来当选，那么对于两岸的政策将会走向哪一个方向啊，这个是我们其实是最担心的一个问题啊。对民进党蔡主席所提出的这种维持现状哈，这个我想这个是我们比较担心，尤其1月16号到5月20号之间的空窗期，现在景气不好，如果明年上半年大家预期会好，如果加上这个政治的这种因素的话呢，我在担心上半年如果继续不好，那对台湾明年经济成长力就很不好了。除了两岸问题，岛内的工商业界也向朱立伦提问，目前台湾的打房政策已经影响到经济发展的动能，如果你当选的话，你会如何推动住宅政策？我们来看朱立伦的回答。我说我不赞成所谓的打房这件事情，我们房地产市场啊，其实是要变成一个成熟的市场才是对的，因为如果不成熟的一个房地产市场，它会是急涨然后急跌，全民受害，年轻人买不起房子，大家都受到伤害。而对于台湾政坛上长期的政党对立和政党恶斗，岛内的工商业界也感到非常的头痛，他们也希望朱立伦在这个场合回答出自己的解决方案。如果一个企业，因为我是学财经的，跟大家是一样的，如果一个企业经营，市场派跟公司派每天斗，大概这个企业很少会赚钱，很少会成功的。台湾要赶快结束市场派跟公司派所谓恶斗的时代，回到大家都以台湾优先，台湾为主。所以这次我竞选的口号 One Taiwan 就是只有一个台湾，做到一些这个对于我们比较担心的一些议题了啊，我想他在这个部分呢，我想是有能力来处理这个事情的。今天朱立伦总共回答了岛内工商业界提出的13个问题，他从自己担任桃园县长、新北市长以及中间担任台湾行政团队副职领导人的这十几年的从政经历当中讲故事、举例子，深入浅出地回答了这些问题。可以看出他对两岸问题、对于岛内的经济发展都有着自己长期的思考以及大量的实践经验。今天我在现场也听到这样一句评价，那就是压轴的往往是最精彩的，因为朱立伦也是3组候选人当中最后一个来参加岛内工商业界的座谈与面试的。我是张雷，现在台湾。相关话题我们来连线台北演播室，清玲，时间交给你。好的，柯竹，今天我们在台北演播室邀请到的是时事评论员唐湘龙先生。湘龙兄好。主持人好，东南卫视观众大家好。中国文化大学邱毅教授，教授你好。主持人好，大家好。
我们看到朱立伦今天和台湾工商团体座谈的时候，直接要面对的就是工商团体对他加薪到3万新台币的这些问题哦。这对于企业主来说，他的困难在哪里？当局要推动这样的一个政见的阻力又是什么？邱教授，这阻力当然很大啊，因为台湾强调的是所谓的市场经济嘛，要靠市场机制来决定员工的薪资到底多高，来决定企业的盈余怎么做分配啊，企业非得加薪加到每个月月薪3万块，那在这种情况之下，那当然是破坏了市场机制嘛。可是问题是台湾已经是个民粹的社会，那很多的年轻人自己不求上进，自己没有竞争力，然后硬是批评那么马英九执政时代的22K， 也不想想自己的竞争力，说实话他能够拿到22K 已经托天之福了，那现在他22K 不满意，他就要求更多，那国民党在一个选票的压力以及民粹氛围的压力之下，只好提出来说，那么要保证加薪到所谓的月薪3万块，你当然会引起企业界的反弹啊，这不是破坏市场机制吗？好，它的成本就上去了。对，那国民党现在提出了一个机制，就是说，如果你愿意把月薪调高的话，我可以让你在整个租税的减免上面可以抵税，可以进行所谓的费用减除，那这个企业有节税的效果，或者企业的怨气还会低一点。但是我认为这一种硬是要企业把薪水调高到多少3万4万的这种喊价式的这种做法，其实是非常不当的，而且是破坏市场机制。昨天朱立伦接受电台采访的时候说，他不会是马英九的2.0版。那么现在台湾媒体呢也都很容易把蓝绿两位领导人的候选人和马英九来做比较，也有人说蔡英文更像马英九，他是这个女版的马英九。香龙哥，你怎么看？大家评价蔡英文跟朱立伦的行政能力，他们跟马英九比较？其实以行政能力来讲，当然朱立伦本身的实战经验，也就是说就像是一款的新的武器好了，那朱立伦在战场上面是经过实战测试的，从他的从政之后呢，他就是担任民意的代表，他参选过几回，他也选过桃园县长，他也选过呢新北市长，这些呢他都参选过。那换句话说，在一个选举的过程当中历练出来的政治人物，你发现他比马英九来讲要来的圆融一些。老实说，他的人际关系，或者说在面对到人有关的议题的时候，以我跟这两个人打交道的经验，朱立伦要圆融有弹性许多。那蔡英文他是在一个刻意的被栽培出来的，从李登辉的时代就把他带在身边，他也有这种跟马英九一样长时间的在领导人身边见习观摩的经验。但是在实战上面来讲，他除了担任党主席之外，他从来没有在一个政治职位上面呢接受呢大量的民意的检验。即使过去他担任过所谓的陆委会主委，但是这个主委在当时呢几乎是媒体呢不太能够碰得到的。三个人当然都有很高的学历，行政经验上面来讲，以朱立伦过去在桃园县跟新北市的工作经验，我认为在一个行政事务上面来讲，他比马英九甚至于呢比蔡英文呢要强悍很多。我们看到这个国民党的党产呢是每一次的在这个整个选举当中都会被拿来做文章啊。朱立伦28号到台东捐赠4栋党产办公室作为公益来使用啊。对于网友曾经提出国民党坐拥1000亿党产，朱立伦澄清说，网友提出的数据与资料都是旧的，是2000年以前的党产。朱立伦表示，目前请会计师重新清算，大约是220亿新台币，其中包含了党内大约5000名党员的退休准备金，约100多亿，剩下的党产呢，则是以办公大楼等不动产为主，包括国民党党部等建筑物。朱立伦表示说，现在的党产都是经过民进党执政时代的台监察机构与行政机构的调查，除了预留党工的退休金之外，剩下党产都要做公益，这是国民党革新的一个决心，未来还会持续的做下去。所以我们看到每一次啊，民进党都一定会打国民党的党产，这次也不例外啊。但这次我们看到这个国民党自己也在这个选举之前呢，频频在处理一些党产的问题，包括这个朱立伦这次昨天刚刚在台东处理做公益的事情。那朱立伦这样的一个做法的意图又是什么？说实话，国民党的党产有争议的已经不多了，那有争议的处理掉了，没有争议的国民党很多还主动捐出去啊，照讲应该没有问题啦。
可是没有问题，民进党还是必须给你制造问题啊。所以就透过了所谓的绿色媒体，透过了网络开始散布很多的谣言，把李登辉刘太英时期国民党的那个天文数字的当产资料拿出来大肆的渲染，那国民党也没有有效的一个对策。所以在这种情况下，党产就成为国民党在每次选举中、每次政治斗争中挨打的一个题材了。是，这一部分我们先聊到这里，我们先把时间交还到副主任演播室，我们一会儿还要接着聊。好的，谢谢台北演播室。选战进入倒数阶段，蔡英文和朱立伦都卯足了劲儿进行冲刺。那昨天晚间，蔡英文不畏严寒南下彰化，在露天开讲，为四位明代候选人站台造势。而朱立伦呢，他不谈政治，踩着球鞋出席了纪录片的特映式。回忆起和太太在西门町吃小吃的青春岁月时，他笑眯了眼。踩着球鞋出席特映会的朱立伦，这一晚不谈政治，但很自豪六年市长任内把新北市打造为纪录片基地。他说要让下一代知道台湾抗日英雄的付出。今年是抗战胜利70周年，我们一定要让这个史实能够保存下去，用真实的面对过去，缅怀先烈，我们才对得起他们。朱立伦谈及抗战话题很严肃，谈到太太时又化作绕指柔。有的时候我们会来看电影，然后有的时候会来吃小吃，因为我们以前年轻的时候就很喜欢吃西门町的小吃。而同一晚，蔡英文南下彰化，在露天开讲，拉台四位民进党籍民代候选人。南宋的中华，咱的乡亲时代，我邀请大家来做咱的鹰派。朱立伦和蔡英文倒数冲刺，争着做第一个抵达终点线的那一个。台北故宫博物院南部院区28号举行了开幕典礼，马英九、毛治国、影星成龙等用骑自行车的方式为当天的活动揭开序幕。从2001年选址后，历经15年漫长筹建、计划修正和政治决力，位于嘉义县的台北故宫博物院南部院区28号举行开幕典礼。该项目造价近110亿元新台币，自12月28号开馆试运营前3个月全部观众免费。在开幕式前，一项故宫南院璀璨登场探乐活单车行先揭开了序幕，由马英九、毛治国、成龙等从嘉义高铁站骑自行车至故宫南院。嘉义县政府先配合故宫南院开馆，规划相关配套措施，将推动争取台湾好行观光巴士行经高铁嘉义站、故宫南院，连接新港奉天宫、板头小区、民雄观光工厂、蒜头糖厂等文化观光景点。另外还将推动包括故宫南院接驳车电动巴士计划、低碳运具转运中心、微型文创园区等。接下来我们进入今日重磅环节。韩国外交部长官尹炳世28号与到访首尔的日本外务大臣岸田文雄就慰安妇历史问题举行会谈并达成协议。不过日方要求韩方移走日本驻韩大使馆门前的和平少女像即慰安妇纪念雕像，但是韩国并没有直接答应。此外，韩国受害慰安妇援助团体当天谴责韩日就慰安妇问题达成协议是辜负受害慰安妇。日韩两国政府12月28号在首尔举行外长会谈，就最终解决慰安妇问题达成了共识。慰安妇問題は当時の軍の関与のもとに多数の女性の名誉と尊厳を深く傷つけた問題であり、かかる観点から日本政府は責任を痛感しています。日本政府が앞서표명한조치를착실히실시한다는것을전제로이번발표를통해일본정부와함께이문제가최종적및불가역으로해결될것임을확인한다。日本外相岸田文雄在记者会上强调，当天达成的是最终且不可逆的解决方案。日韩今后应在联合国及其他国际场合避免就慰安妇问题相互批评指责。言下之意，韩国以后不得对日本打慰安妇牌。日本还要求韩方移走日本驻韩大使馆门前的和平少女像及慰安妇纪念雕像。韩国没有直接答应，而是表示会采取措施回应日方关切。
在政府可以行使权力的范围内与树立雕像的民间团体协商。据日本共同社28号消息，在日韩外长会谈确认就慰安妇问题达成一致后，日本首相安倍晋三和韩国总统朴槿惠在电话会谈中确认了共识的内容，安倍直接表达道歉及反省。歴代の内閣が表明してきた通り、反省とお詫びの気持ちを表明してきた。不过，在韩国外交通商部网站的新闻稿中，岸田文雄转述安倍晋三的话的表述是，向慰安妇受害者进行发自内心的谢罪和反省，但日本媒体报道中未提谢罪，只说道歉和反省。另外，韩国政府将建立慰安妇援助基金，日本为该基金出资10亿日元，约合人民币5380万元。据日本周刊邮报上月报道，日本方面原本只打算支付1亿日元彻底解决日韩慰安妇问题，而韩国方面却要求至少赔偿3亿日元。而到了28号谈判时，日本承诺的金额是10亿日元。对于日韩双方就慰安妇问题达成一致，韩国受害慰安妇援助团体挺身队问题对策协议会28号谴责韩日就慰安妇问题达成协议时辜负受害慰安妇与韩国人民厚望的外交勾结。虽然如此，国际社会却纷纷表示欢迎。当地时间的28号，白宫发表声明，祝贺日韩两国就慰安妇问题达成一致，并支持两国达成的协议得到全面实施。有日媒分析，日韩之所以能解决慰安妇问题，美国是幕后推手。联合国秘书长潘基文28号也发表声明，欢迎韩国和日本就慰安妇问题达成共识，并希望两国关系能够进一步改善。就此话题，我们来请教北京演播室的时事评论员叶海林先生。叶先生，我们看韩国外交部长官尹炳世说，如果日方能够切实履行承诺，韩方将确认慰安妇问题得到最终解决。而日本外相岸田文雄也在记者会上强调说，当天达成的是最终且不可逆的解决方案。那么日本方面为什么会这么急于要达成这样的一个方案呢？实际上我们知道，日本自安倍政府上台以来一心想实现所谓国家正常化，而在历史问题上它面临的最主要的两个外部的这个阻力，一个是中国，一个是韩国。而韩国的地位尤其让日本头疼，就是在中日之争当中，美国一定会站在日本这一边。那么有了美国的支持，日本就觉得在历史问题上跟中国谈不谈无关紧要，但是跟韩国日本不能这么想，因为韩国也是美国的盟国。所以如果能够把韩国的历史问题解决掉，那么只剩中国，那基本上日本在美国面前就没有历史问题了，他也就可以拿当着美国的这个马前卒来和中国重新去争夺所谓亚洲领导权。那么这是安倍非常想要的一个东西。当然另外一个非常重要的原因是美国的压力，就是美国也一直在压日本和韩国能够放弃在历史问题上的这些纠葛，共同为美国的亚太地区的这种秩序来服役。所以我想这两重因素下，那么韩国是比较被动的，而日本方面因为有了美国的背书，它是比较积极的，并且这种积极会表现为对韩国的要求，那么日本应该说是比较轻视的。我们注意到日韩两国外长强调的内容并不一样，韩国强调的是有条件的解决历史问题，而日本强调的是不可逆的解决历史问题。显然从这个角度来说，日本的立场没有什么根本的改变，而且是急于要把这个案子关掉。我想这个心态其实也表明了日本在所谓慰安妇问题上根本没有什么诚意可言。那我们注意到韩方的新闻稿当中呢，岸田文雄转述安倍晋三的话的表述是，向慰安妇受害者进行发自内心的谢罪和反省，但是日本媒体报道当中却未提谢罪，只说道歉和反省，为什么会有这样的差异？首先我们要看到这个里面可能有一个翻译上的歧义，就是谢罪和道歉这个词实际上是和程度强弱不同的这个概念。那么韩国的媒体做了有利于韩国的解读，日本的媒体做了有利于日本的解读，这种可能性是存在的。但是我们还是要正本溯源，回到问题的关键来说，是岸田文雄在转达安倍的言论。而我们知道就在这个问题的最后关头，朴槿惠总统和安倍晋三首相是有通话的。也就是说，如果安倍真的要谢罪也好，道歉也好，他完全可以在与韩国总统电话通话的时候提到这个问题，但事实上他没有，那么是用了一个外向的转述来表达了日本政府的歉意，而且这个歉意还排除了日本政府的责任。他的原话说的是日本军队做了这样的事情，那么日本政府对此负有责任，也就是说军队干的事儿我承担责任，
但是不是说我下令干的。那么从历史档案中我们完全可以看到，日本政府和当时日本驻朝鲜半岛的占领军在这个问题上是沆瀣一气，互相配合的。所以仍然我们可以说，日本并没有在这个问题上有任何道歉的诚意。那么所谓道歉也好，谢罪也好，这些文字的字样也就没有意义了。根据早先的报道呢，日本方面原本只打算要支付1亿日元来彻底解决日韩慰安妇问题，而韩国方面要求是至少赔偿3亿日元，双方一度因此而谈不拢。那我们看到如今协议的结果是日本出资10亿日元，看上去这个数字是多了不少呢，但是韩国民间对此却是表示出了强烈的抗议。慰安妇受害者说，想讨回的是法律公道而不是钱。那相关的援助团体更是直接批评协议是因小失大的屈辱外交。啊，您认为这些反弹是基于协议的哪些方面呢？最核心的问题，首先日本并没有道歉，也没有承认日本政府在这个慰安妇问题上负有国家责任。那么这是一方面，我们说这是面对历史的。其次，在所谓的这个合作基金问题上，日本没有说是赔偿，它只不过是一个合作项目，也就是说虽然金额上大大的增加了，但在性质上却被偷梁换柱了。这笔钱谈不上是给慰安妇的赔偿，只不过是日本出钱让韩国政府替日本解决慰安妇问题的一个合作计划而已。这一件事情也是让韩国民众所不能接受的。第三，我们要看到日本政府现在洋洋得意地说这是不可逆的解决，那么甚至还提出来在日本的这个驻韩国的大使馆门前的那个慰安妇少女像应该搬走。那么这些言论充分显示出了日本认为自己是慰安妇问题的胜利者。那么在这个问题上，他已经把韩国给对付过去了。我想这个心态包括这副嘴脸是韩国民众所不愿意看到的，也是为什么慰安妇协议拿回韩国以后是在韩国激起了普遍的不满的一个根本的原因，就是韩国民众无法在这里面感受到，那么在这个问题上他们的这个受屈辱的这些老年，包括他们这段这个整个民族的记忆能够得到平复。好的，谢谢叶海林先生。韩日慰安妇协议达成之后，台当局要求日本将台籍慰安妇与韩籍慰安妇同等对待，马英九也要求日本对台籍慰安妇道歉赔偿。怎么解读台湾方面的反应？台湾时事评论员邱毅、唐湘龙为您带来独家观察。不要走开，广告回来我们继续关注。盼盼食品独家剧名播出的东南卫视海峡新干线，我是艾克竹。日韩政府28号就慰安妇问题达成一致，为此台当局当天即向台北驻日经济文化代表处下达指示，向日本政府要求将台湾原慰安妇与韩国原慰安妇同等对待，并采取同样的应对措施。29号，马英九表示，台湾地区一直要求日本政府对二战当中台湾的慰安妇道歉赔偿，还他们公道和尊严，这立场始终没有改变过。另外，长期关注台湾慰安妇问题的新党不分区名代候选人叶玉兰，也要李登辉对其口口声声所称的日本祖国进行道德呼吁，一并对台湾的慰安阿婆做出道歉与赔偿。目前台湾还有4名原慰安妇女性在世。今天下午，朱立伦也对慰安妇问题做出了回应。其实慰安妇的事情一定要对这些台湾人有一所交代啊，绝对不能说今天对韩国有这样的待遇，对台湾没有这样的待遇。不要忘了，在整个二战期间受害的是台湾人。我希望不管我们跟日本的关系如何，一定要站在台湾人的立场。据报道，日方初步回应了解台当局诉求，愿意考虑台湾慰安妇的赔偿问题。本来慰安妇这段苦难的历史不应该被遗忘、被扭曲。在前不久的台海抗日记忆的特别节目当中，我们也做过专门的报道。但是之前岛内部分学生反课纲微调抗议当中，有抗议学生竟然说，部分慰安妇是出于自愿而不是强迫，所以不应该在课纲当中的慰安妇前面加上被迫二字。这样的言论不仅再次在这些可怜的阿婆的伤口上撒盐，也在岛内引起了轩然大波。只把慰安妇加上强迫有什么了不起的？慰安妇的当年被逼着不得不，但却有岛内反课纲学生主张非全部被迫，其中有人自愿。根据常理而言，慰安妇就是性工作者，当下的这些慰安妇肯定有很多都是属于被强迫，但是其中有包括部分他可能是迫于经济压力的因素，或者是迫于贫困的因素去从事这样子的慰安妇。但是如果是因为这样子的条件，你就不能够说去说这些慰安妇他是被迫的。反课纲学生对慰安妇认知的一字一句，听在曾经帮台籍慰安妇阿婆向日本政府讨公道的庄国明律师耳里十分刺耳。
可以，你可以不去同情这些慰安妇阿嬷，可以不去同情，也不屑你来同情。可是你一个学生嘛，有多少证据讲多少话嘛？你说他们是自愿的，举证。谁自愿的？讲这话叫不负责任，讲得那么轻松，这些无知的高中学生，他懂个什么东西啊？1999年8月17号，上百名台日声援民众和九位台籍慰安妇阿婆，亲自前往东京地方法院递状，提出台湾慰安妇要求日本政府损害赔偿诉讼案，要求日本政府正式向受害人道歉及赔偿每人300万元新台币。对于台湾慰安妇要求日本政府损害赔偿诉讼案，2002年10月15号，东京地院宣判一审败诉；2004年2月9号，东京高院宣判二审败诉；2005年2月25号，东京最高法院宣判败诉定谳。除了台湾之外，中国大陆、韩国、菲律宾等地区都以司法诉讼追求正义，但诉讼案件全遭日方以超过追诉时效、国家无答责、个人放弃赔偿请求权三面高墙挡住，均为最高法院判决败诉确定。就此话题，我们来连线台北演播室，清玲，时间交给你。好的，柯竹，这个话题呢，我们继续请教香龙哥和邱教授。我们看到今天台湾的媒体啊，这个《中国时报》、《联合报》都是头版头条在刊登这个事件。日韩之间有关慰安妇的谅解赔偿协议出来之后，台湾民众可以说也是情绪非常的激愤。我们也看到蓝营的一些人士也相继的出来严正的抗议，也希望台湾当局呢能够跟日本政府去进一步的交涉，让台湾的这些慰安妇的阿嬷们呢也能够得到一些赔偿或者是补偿啊。从这个点来看，我们看今天的这个马英九跟朱立伦这个评论，您怎么解读？好，今天日韩达成这样的协议，从台湾的角度来讲，第一个，日本根本不理你。台湾当然一方面现在的存活的慰安妇呢人数少，今年还有一部呢慰安妇的纪录片呢才刚上片，马英九他们也都对啊，芦苇之歌，马英九以及呢许多蓝营包场的方式呢去看。换句话说，虽然是发生在日据台湾时代的台湾的事情，可是呢当下的国民党对这个问题一直都是高度关注的，因为国民党对抗战的历史比较有感觉，对抗战时候的受害者他比较能够感同身受。慰安妇在台湾，如果不是国民党一直还在关注这件事情，它根本是一个没有人理的议题。今天我们也看到绿营的不少人士也出面说台当局无能，拿不到日本的赔偿跟套现。可是我想到邱教授，我们也在这个场合我们做过一集这个关于慰安妇的节目，就是芦苇之歌出来的时候，那个时候他们是反课纲运动的支持者，要求学生去把这个历史教科书里头慰安妇是被迫的这样的字眼拿掉，现在确实改成是自愿的了。那现在又跳出来说这个是台当局目前的无能才得不到日本的道歉，他们到底什么样的心态？我觉得这些人的心态其实他就是一个日本殖民时代的走狗或者皇民的心态吧。他对日本殖民时期他们是怀念的，他们是眷恋的，他们对于慰安妇只是被他们踩在脚底下肆意欺凌的一些可怜的女人而已，他们怎么会承认慰安妇是被迫呢？苏贞昌的祖父苏云英不就是把当年的林少猫给告密，让林少猫给逮捕的一个汉奸型的人物吗？那蔡英文的爸爸蔡杰森也是让日本修零次战斗机的，那李登辉那更不要说了。凭什么日本人离开要把这么大的土地给蔡杰森？是，所以就是说今天当民进党的头头们都是一群日本皇民一孽的时候，那你想想看，他们对慰安妇，他们会帮慰安妇争取权益吗？他会有胆去要求日本人对慰安妇的事情向台湾的慰安妇来道歉，来做有效的赔偿吗？所以我们看到他们只敢骂台湾现在的当局，根本就不敢去骂日本人。其实当慰安妇这个议题又成为话题的时候，对于那些幸存的阿婆们来说又是一次伤口上撒盐。我们看那天报纸上也登了韩国的很多幸存者，他们是表示不接受这样的赔偿的。包括今天我也非常不忍心，也不要这边拿出来给大家看的，就是台湾的媒体又去采访台湾现在目前还活着的小桃阿妈，她已经失智的状态，她还能说出她已经是绝望了，不可能等到日本的这样的一句道歉。其实对于台湾的阿婆们来说，他们坚持的并不是要钱，他们是要道歉。
所以今天如果台湾只是像马英九先生要求的比照日韩这样的标准，台湾男朋友们可以接受吗？安倍所谓的道歉，他是有很多的弹书的，是他的那个弹书，虽然他嘴巴里面讲出了对我们造成了你的痛苦，我有道歉的那样子一个话语，可他告诉你说这不是日本政府的政策，不是日本政府干的，那是在一个战争情况下，不晓得为什么我们在外头打仗的军队的就干了这些事儿。好，那今天呢，对这些慰安妇来讲，我可不是用赔偿哦，赔偿是我们挂嘴巴上面的一般的不太讲究用语，他用的不是赔偿，是补偿，他只是补偿你而已。赔偿是带有一种就犯罪者对于受害者之间的这种的金钱的，就是说呢给予，他说的是补偿哦。好啦，就是你情绪上我安抚你一下。我给的多吗？10亿日币换算成人民币也才不过5000多万而已啊，几十万人的痛苦，5000多万打发掉，今天对日本来讲算什么？安倍是日本在战后历史修正主义的代表人物，他修正什么？就是把所有的历史的事实修正到符合当下日本政治的需要。安倍在修正的这个路线上面来讲，所有的历史都只是选择性的，不要对这些事情抱持任何的乐观。在结束这一步前，我特别要强调一下，今天不少人我说，那现在韩国都拿到赔偿了，中国呢？但是我想说的是，韩国有今天这样的一个成果，是全国上下一致的对慰安妇的这种态度跟日本人追讨。可是韩国真的占到便宜了吗？这只是补偿，这个道歉只是象征意义的。如果只是这样的补偿，当年王清峰律师带领台湾的傅园慧去日本抗议，去打官司，尽管官司输了，当时日本愿意拿出比这更多的钱来补偿给台湾的慰安妇阿妈们，可是台湾的慰安妇阿妈们不要，他们要的是真心诚意的道歉。如果只是这样的补偿，这样的象征性的道歉，我们宁愿不要。中国人要有这样的骨气。好的，谢谢两位的分析点评，我们把时间交还到负责演播室柯主。好的，谢谢台北演播室。伊拉克政府军取得18个月以来对抗伊斯兰国武装的首次重大胜利，重夺拉马迪。那为什么夺回拉马迪被认为是伊军大捷呢？自称伊斯兰国哈里发的巴格达迪声称未来的日子很艰难，这反映了伊斯兰国目前怎样的状况？两岸时事评论员叶海玲、唐湘龙在下一节有深入分析。不要走开，广告回来我们接着讨论。这里是由盼盼食品独家剧名播出的东南卫视海峡新干线，我是艾柯竹，我们来继续关注新闻。在全球共同打击伊斯兰国极端组织的背景下，伊拉克政府军宣布27号在首都巴格达迪以西城市拉马迪战胜了伊斯兰国武装，这是18个月来节节败退的伊政府军首次迎来的重大胜利。那伊军方的下个目标有可能会是摩苏尔。而自称伊斯兰国哈里发的巴格达迪近日也是罕见地公布了一段录音，声称未来的日子很艰难，全世界都在联合起来反对他们。拉马迪位于巴格达以西100多公里，今年5月被伊斯兰国极端武装占领。拉马迪的解放可以大大增强伊拉克政府军和反伊斯兰国联盟的信心，对伊斯兰国来说则是失去了幼发拉底河一个具有重要战略意义的阵地。德国莱茵邮报认为，伊斯兰国已经失去活力，自此将从进攻转向防御。在拉马迪遭遇的挫折只是伊斯兰国面临困境的一个缩影。美国福克斯新闻网称，伊斯兰国面临的问题正在呈指数级增长。在叙利亚，美国支持的叙利亚反对派已接近伊斯兰国的所谓首都拉卡，并占领了幼发拉底河上一座大坝。再往东，伊斯兰国占领地区的油田和炼油能力因连月来的空袭而受到严重损害，其收入和燃料供应大大受损。报道称，为了增加收入，伊斯兰国的税务机关正推动一个新的税种，交完税以后，居民可以像往常一样生活，而不交这种税就会被逮捕或杀死。而在伊斯兰国控制区的公民，如果付出高昂的费用，还可以离开所谓的哈里发国。俄罗斯《论据与事实》周刊发表题为 IS 出现死魂灵的文章称，由于俄罗斯及国际社会的打击，伊斯兰国开始出现财政困难，因此伊斯兰国领导人不得不减少武装分子的工资，这影响到他们的战斗力。而且伊斯兰国开始深陷腐败，从而严重削弱其在占领区的影响力，
尽管巴格达迪表示伊斯兰国一切尚好，空袭只会增强其追随者的决心，但多数分析认为伊斯兰国的苦日子真的在加快到来。就此话题，我们继续来请教北京演播室的时事评论员叶海玲以及台北演播室的嘉宾唐湘龙先生。首先请教叶海玲，那现在伊拉克军队已经宣布将拉马迪从极端组织手中解放出来了，那么拉马迪的地理位置如何呢？为什么说夺回拉马迪是一个重大的胜利？应该说这是伊拉克军队在向伊斯兰国发起反攻以后最大的，到目前为止最大的一个成果。拉马迪是安巴尔省的首府，那么收复拉马迪对于伊斯兰国来说是个巨大的损失，这意味着说它丧失了相当一部分石油的这个产地，并且有可能会被切断与这个土耳其这些国家的这个走私通道，那这个损失还是不小的。而对于伊拉克来说，这是一个非常振奋士气的事情，因为收复了安巴尔省呢，也就意味着说伊拉克的国土还被伊斯兰国所控制的最后一个大城市就是摩苏尔，所以这就是为什么伊拉克总理会说，那么明年我们要打下摩苏尔，那么就可以击败伊斯兰国。当然，这个击败指的是在军事上，在战场上可能会对伊斯兰国给予重创。伊斯兰国首领巴格达迪在近日公布的录音当中说，未来的日子很艰难，但是伊斯兰国一切尚好，空袭只会增强其追随者的决心。那么唐先生，您觉得巴格达迪的这番话反映了伊斯兰国目前怎样的状况呢？这到底是战斗的宣誓还是绝望的声音？我认为巴格达迪，第一个，他陈述了一些比较贴近于事实的感受，也就是在这段期间里面IS的势头不好了，毕竟他同时呢多方交战，这么长时间的轰炸跟封锁之后， IS 实际上面从战场上可以看得出来，在过去的一年多，他的战场上面他几乎没有任何实质的进展，在战场上面的败退是最鲜明的指标，表示呢 IS 在实际他想要建立哈里发国的幻想上面在逐渐的在泡沫化。好，那因此他说呢，现在的未来的处境呢是艰难的，我相信他已经看到了，但是后段的部分我觉得纯粹是精神喊话，那这个是一个有强烈宗教信仰的团体必然会做的事情，在轰炸的过程当中呢会激起呢更多的斗志，其实这些都只不过是在面对在战场的时候要鼓舞自己的军队，鼓舞自己的士兵的标准的精神喊话。伊拉克军队取得大捷之后，以及极端组织正在面临越来越多问题的情况下，国际社会打击伊斯兰国的前景又如何呢？现在反伊斯兰国还是在两个战场进行，一个是叙利亚战场，一个是伊拉克战场，而这两个战场是没有什么协调的，就是说伊斯兰国仍然可以在这里面去钻空子，在这个两个地方相互逃窜以逃避打击。那么另一方面，国际社会现在更多的是把精力放在所谓战后的叙利亚政治安排，而这其中就包括了要把一些当年曾经从事过恐怖暴力活动的组织把它洗白变成白手套，才能够参与到叙利亚的战后政治安排当中去。那么这也同样给伊斯兰国中的一部分力量逃避打击，并且保存实力提供了条件。所以我们可以这样说，虽然装备上、人员上、技术上，那么反伊斯兰国联盟拥有绝对优势，但是消灭伊斯兰国它更需要的是这种开诚布公的合作心态，而这种心态现在反伊斯兰联盟并不具备。那么另外一点就是我们要看到，战场上击败伊斯兰国和在精神上消灭这个恐怖组织是完全不同的概念，即使占领了伊斯兰国曾经占据的所有的城市，伊斯兰国也不见得就会覆灭，它仍然会依托互联网，依托一些其他的这种虚拟空间能够继续生存下去，甚至去号召自己散布在欧美的这些民众，去这些支持者去发动恐怖袭击。也就是说，你在战场上打败了伊斯兰国的极端组织和从这个全世界消除伊斯兰国的恐怖主义威胁是不同的概念。好的，谢谢两位的观察和点评。美国海军上将上周发表声明称，美军潜艇支援舰移至关岛，军事专家称此举或许是针对中国而来。我们休息一下，广告之后继续关注。这里是由盼盼食品独家剧名播出的东南卫视海峡新干线，我是艾科竹。接下来我们进入热点快评环节，来关注一组其他方面的消息。据环球时报援引美国星条旗报报道，美国海军上周发表声明称，美军潜艇支援舰埃默里 S 兰德号将和另一艘潜艇支援舰弗兰克凯布尔一起支持部署在关岛的四艘快速攻击核潜艇以及该辖区内的其他潜艇。
由此，美国海军现役的两艘潜艇支持舰均部署在关岛。有军事专家表示，这种军事部署有针对中国的一面，评论称这是美国海军执行亚太再平衡战略的一个具体部署。现在关岛已经成为美军加强建设的重要基地，目前美军在关岛部署了先进的装备，包括轰炸机、核动力攻击潜艇以及陆战队。相比冲绳基地，美军认为如果和中国发生冲突，关岛远离中国大陆，可以躲避中国的反制报复性打击。我们再把视线转向韩国。据人民网援引韩联社的报道，韩国人事革新处28号宣布，将从29号开始施行公务员惩戒令施行规则修订案。修订案规定，利用职务之便收受100万韩元（约合人民币5600元）以上财物或招待的公务员，将被无条件罢免或解职。修订案还规定，即使受贿金额少于100万韩元，若当事人利用职务便利以强迫勒索等方式索取财物，也可予以罢免或解职。这是韩国政府首次以法律形式按照受贿金额明文规定公务员受贿处分标准。据了解，在韩国，罢免和解职都是剥夺公务员身份的最严厉处分。公务员若受到罢免处分，当事人5年内不得恢复公务员身份，且公务员年金即养老基金和退休金将会被扣掉一半。公务员若受到解职处分，当事人在3年内不得恢复公务员身份，且公务员年金和退休津贴将会被扣掉25%。近年来，韩国腐败丑闻频发，为此韩国政府加大打击腐败的力度，出台严格惩处制度。而韩国的腐败问题能否被遏制，还得观察。我们再把目光转向美国。12月28号，在美国纽约时报广场举行了一年一度的解脱日活动。这项活动开始于2007年，是纽约辞旧迎新的众多庆祝活动之一。当天，时报广场开辟出专门的场地，摆放了专设的垃圾桶。那纽约民众和游客可以把令他们最不愉快的时刻或者是记忆写在纸上，扔进垃圾桶里。许多人都参与了这项可以消灭不愉快记忆的活动。这真是抹去不愉快记忆快捷又时尚的办法。过去一年总有一些烦恼，选择合适的方式跟他们说再见吧。2015年即将过去了，虽然政治上的纷纷扰扰令人绷紧了神经，但是也有轻松的一刻。我们接下来就来看一组世界名人在这一年当中的开怀大笑的时刻吧。英国女王伊丽莎白2世在英国观看赛马比赛开怀大笑。美国总统奥巴马参观当地一家食品厂，因为参观需要，他不得不配合穿戴上防护用品。民主党总统参选人希拉里在华盛顿人权运动的早餐会上开心大笑。朝鲜最高领导人金正恩考察军队演练现场也笑得灿烂。瑞士日内瓦、伊朗外长穆罕默德·贾瓦德·扎里夫就伊朗核问题和美国国务卿克里举行会谈。会议开始之前，面对记者，他满脸笑容。英国查尔斯王子访问位于尼尔森的一家研究机构，面对镜头调皮大笑。古人云：“生年不过百，常怀千岁忧。百事从心起，一笑解千愁。”那么今天，你笑了吗？美国国务卿克里28号表示，一艘载有25000磅低浓缩油的船已经离开伊朗前往俄罗斯，这是伊朗履行核问题协议承诺的重要一步。一段广告之后，我们带您继续关注新闻。这里是由盼盼食品独家剧名播出的东南卫视海峡新干线，我是艾科竹，我们来继续关注新闻。美国国务卿克里12月28号发表书面声明表示，一艘载有25000磅低浓缩油的船已经离开伊朗前往俄罗斯，这是伊方履行核问题协议承诺的重要一步。美国国务院发言人随后在记者会上也证实，伊朗已经开始将低浓缩油运往俄罗斯。伊朗国家电视台29号证实，伊朗28号已将储存的低浓缩油运往俄罗斯，作为其履行伊核协议承诺的一部分。伊朗原子能机构主席萨里希表示，伊朗运送的这批浓缩油为8.5吨，作为回报，该国已收到俄罗斯提供的大约140吨油精矿。
美国国务院发言人马克托纳当地时间12月28号在华盛顿也表示，一艘载有25000吨约11000千克低浓缩油的船已离开伊朗前往俄罗斯，这是伊方履行核问题协议承诺的重要一步。As the Secretary made clear in his statement, Iran is taking steps, the steps it committed to take, to prove to the world its nuclear program is and will remain exclusively peaceful. 美国国务卿克里在声明中说，当天运往俄罗斯的货物中包括伊朗德黑兰核反应堆中所有尚未加工为燃料板的纯度为20%的浓缩油。这是伊方朝履行拥有不超过300千克低浓缩油的承诺迈出的重要一步。在国际原子能机构认定伊朗已全面履行核协议相关承诺之后，美方也将履行承诺，解除对伊朗的制裁。今年7月14号，伊朗与伊核问题六国达成历史性的伊核协议共同全面行动计划。根据协议，伊朗将着手削减大约2/3的离心机和绝大部分浓缩铀库存，改造阿拉克重水反应堆等，以换取西方解除经济制裁。极端组织博科圣地当地时间12月28号在尼日利亚东北部发动多次袭击，造成至少90人死亡。尼日利亚国家紧急事务管理局称，28号凌晨，博科圣地在东北部博尔诺州首府麦杜古里制造爆炸和枪击，造成至少30人丧生，超过90人受伤。随后，麦杜古里一清真寺遭炸弹袭击，目前袭击已经造成30人死亡，65人受伤。总部设在博尔诺州的极端组织博科圣地，6年来在尼日利亚与喀麦隆北部接壤地区频频发动袭击，已造成至少20000人丧生，230万人流离失所。今年3月，博科圣地宣布效忠极端组织伊斯兰国。美国俄亥俄州克利夫兰市一个大陪审团当地时间12月28号作出裁定，宣布去年11月枪击一名12岁黑人少年并致其死亡的白人警察蒂莫西·勒曼无罪。2014年11月22号，黑人少年塔米尔·赖斯在克利夫兰市一个游乐场挥舞玩具气枪时，被白人警察蒂莫西·勒曼开枪射伤，后因伤势过重去世。28号举行的新闻发布会上，克利夫兰检方表示，大陪审团认为勒曼当时无法分清一把玩具气枪与真枪的差别，他有理由为保护自身安全开枪。这起事件中存在诸多误会，但当时警察没有犯罪行为。赖斯家人当天发表声明，谴责陪审团做出不起诉涉案白人警察的决定，指责该案检察官操纵陪审团做出不起诉决定。近年来，美国多地发生警察致死他人案件，警察执法公正性和滥用武力引发社会的关注。华盛顿邮报于本月27号刊登的一项统计显示，2015年已有965名美国平民死于警察枪口之下，但一年来仅有18名警察因涉枪案件被起诉，其中种族仍是导致警察滥用开枪权的主要因素之一。好的，今天的节目到这就结束了。从今天开始，台海资讯带节目重装出发，365天带您直击新闻现场。欢迎您锁定每天中午12点播出的《海峡午报》和每天晚间22点播出的《海峡新干线》。更多资讯，您还可以关注《海峡新干线》官方微博和东南卫视官方微信。我是艾克竹，在福州祝您顺心如意。